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当托兔。本周的主要练习是抹脱脱模练习曲，还有摇指换弦练习。首先是练习曲练习，速度80。接下来是摇指换弦练习，速度120。以上就是本周主要练习内容，大家在练习过程中遇到问题也可以留言提问，虽然我不会回答，但是我们还有姚老师、张璐老师呀。